为了庆祝回归20周年，维港夜晚有烟花汇演。汇演总共分为8幕，维港上空出现20次红色中国 HK 字样的烟花，配上紫荆花图案以及20个字样，庆祝香港回归20周年。会展装上100支灯光，营造立体光影效果。其中一幕更加有笑面和心形图案。最后23秒更加密集发放200发的礼炮。烟花汇演全场历时23分钟，由5艘等船发放合共39,888枚烟花弹。放烟花期间，维港两岸落起大雨，市民和游客都说影响了看烟花的心情。我识落雨，落好大雨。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。少少啦，我等咗咁耐，而家先至嚟。开始嗰时冇落雨噶嘛，后来一大雨嗰时先至放烟花，咁我觉得好似有啲失望。我最中意最后嗰下，好，因为好靓，好大声。哦，咁头先落雨，你觉得有冇影响到你心情啊？有啊，啱啱我哋冇带遮，周围问人遮。所以我哋冇睇到，最尾嗰下入到去入面，我有勉強睇到少少。